大家好，今天带你快速掌握统测机械制图实习的准备方向。近4年出题趋势及出题比重，整体重心明确落在视图与绘图操作。4年合计出题比重最高的单元包括正投影视图与制图12题，占 18.8%， 基本工作图10题，占 15.6%， 习用画法8题，占 12.5%， 剖视图视图与制图7题，占 10.9%。另外，应用几何画法6题，占 9.4%， 尺度标注与注解7题，占 10.9%， 也是稳定高频区。工程图认识、线条与字法各5题，各占 7.8%， 常作为入门或整合型题。4年整体看来，视图与制图相关题合计超过58%，建议同学准备时强化3视图判读、剖视表现、线型与尺寸规范，多练操作题，理解绘图原理与应用，掌握住核心章节，就能稳住高分关键。